小伙伴，昨天讲了一下山东日照这边的莒县的一个特大的杀人案啊。当时我从北京听到的消息说，习近平其实很紧张，虽然人在地下室，就担心这个为什么会有这个枪击案啊，死这么多人，会不会有人故意这个从山东这边搞起来啊？因为山东这边呢是一个造反起家的这么一个地方。有些人就认为我是在开玩笑，根本就不是开玩笑，好不好？所以这期呢，继续给大家讲一期跟踪报道啊，关于山东莒县的特大杀人案件，到底是个什么情况呢？首先，这是需要了解的啊，真相，真相，真相是吧？说这个我一开始看到的啊，现在本地的人报道的一些个真相啊，说我就是莒县人啊。并不是武警被开除，就是一个外地的务工人员，家里呢被继父虐待，上学时被老师欺负，大过年的回家没有钱，然后呢用自己改装的射钉枪杀了他的老师的全家，然后回家居然睡觉，7点左右又出门挨家挨户的进去用枪打。大过年的啊，家家户户呢都在家里看电视，也没有串门的。然后呢，外面呢都是在放鞭炮，结果呢那个鞭炮声呢就掩盖了这个枪声啊。一共是去了5户人家，死了14个人，有5个重伤啊，就这么一个情况。这是本地人报道的啊，但是呢，网络上的其他的报道又跟这个有点不一样啊。我们看一看啊，也是蛮吓人的啊。也是蛮吓人的，说枪杀的21个人，死亡的数字还在不断的攀升。大年初一啊，山东一起特大杀人案件爆发，杀人手法呢特别的恶劣，是一个被开除的特警，在山东莒县，哎，完了以后是这个一个叫翟科的地方，先用刀是刺上了一个政府家属院里门口的2个门卫。然后呢，这2个人倒地以后呢，流了很多血。然后这个特警呢，在现场离开，在远距离的观察，在看形势。结果现场来的人就越来越多，有很多的市民就打120的电话。结果120就过来了，救护车过来了。到人最多的时候，这个特警呢就拿着枪冲到现场，猛烈的开火，至少有40多个人中弹。然后证明已经有21个人死亡，那个死亡的数字呢还在不断的攀升，然后有20多个人受伤，就这么一个情况啊。山东莒县现在当地的信号已经全部屏蔽掉了啊，抖音什么的、微信什么的全部封锁，然后特警呢调从山东调的特警一把整个城市都包围起来了啊。说漯河县当地是一个军管的状态，水都泼不进，针都扎不进，全面戒严，就是这么一个情况。所以呢，我们几个人又在一起又开会又研究啊，到底是听谁的呢？说山东莒县本地的人说是就是很普通的一个案件，没有冲锋枪啊，没有冲锋枪，没有突，也跟军警没关系，是射钉枪。什么是射钉枪呢？就是打螺丝用的，是不是？装修用的，呲呲呲把钉子打在墙里面去的，就这么一个玩意儿，改装的一个东西啊。这是一个说法，第二个说法就是是一个特警的人员，完了以后呢，背后有人支持他。搞这个事情，因为一个特警人员，你退休，你退役了，你怎么会有枪呢？是不是？背后一定有巨大的势力在一起在搞这个事情。那我们基本上看到这样的消息，以我们对土工中国的尿性的了解啊，如果他是简单的一个民间的仇杀的话，他不至于那么的兴师动众的啊。我今天听到的消息啊，北京这边的兄弟们告诉我的消息，说现在中南海如临大敌。要准备这个为这个事情呢，全国断网几天，不让你在网上说这个事情，目的就是封锁山东莒县特大枪击杀人案，把影响力降到最低，降到最低最低，让大家把这个事儿忘了。现在靠网上封锁消息封锁不住，必须把网断了。
说这个土工啊，一方面呢有这样的想法，现在还没有实施；另外一方面呢，也是不断的在尝试全国断网到底是个什么状态。说土工局域网断网已经搞过几次了，效果不好。比如新疆这边就经常就局域网就全部断掉，新疆这边的任何人消息发不出来，你在外面发的消息也进不去，还处在一个无网络的状态。但是这种东西它效果不好。一点都不好，所以呢，土工对这种城市的局域网的断网啊不满意，说对这个全国的断网啊是不断的在摸索啊，在实施，看有什么巨大的反应没有，能不能够可形成一个可操作性。说当时这个美国的议长啊，老妖婆南希·婆罗西从新加坡飞台北的时候。共产党啊，一开始吹牛逼，是不是？吹牛逼吹上天，说只要南希·婆罗西的飞机降落在出现在台湾的领空，中国这边就放一个导弹，就把南希·婆罗的飞机就给打下来啊！说的是不要不要的，军方也表态了，一定把它打下来。结果南希·婆罗西的飞机稳稳的就降落在台北，还待了一段时间，搞得这个共产党很没面子。你把牛逼吹出去了，老百姓不答应了。中国的大量的小粉红、爱国人士是吧？各种韭菜，他不答应了。你不是要打吗？你为什么不打呢？这么大的事情，国家的脸面往哪儿搁呢？网上是群情激愤啊，说要上街要闹事，啊，借骂这个美国南希·婆罗西的这么一个由头，其实挑战中共的社会治安的底线，搞这么一个事情。所以当时中南海也是如临大敌啊，觉得这个事不能让老百姓搞起来。就是把网据说断了大概2个小时，当时有这个事情的，做过实验的，很多人一下子就感觉到没信号了啊，没搞不清楚了，哎，过了一会儿又好了，所以老百姓也没往心里去。其实共产党也做过这样的断网实验的啊，说现在这个山东莒县特大杀人案件出现以后呢，中南海也准备全国断网，要把影响力降低到最低。那这个事儿是很有意思的一个事情呢啊，一般意义上，我为什么相信是特警在搞事儿呢？是因为共产党的反应，你从共产党的反应这个角度你去看，你基本上你一看一个准。如果他是个普普通通的，就这么一个所谓的这个民间的一个仇杀案件的话，他真没必要把事儿搞这么大，真没必要说要整个山东、整个日照都已经被军管。整个这个什么漯河都被军管，然后当地这个网络全部断掉，然后整个城市被武警、被军人包围起来，没有必要搞这么大干嘛呢？有毛病吗？是不是？你这不是此地无银三百两吗？本来没多大个事儿，这中国这么大，说实话啊，不是我冷漠，大过年的经济不好，很多人日子过不下去，很多人呢他就是暴民嘛，是不是？暴徒嘛。他过不下去，他是老子，反正还年轻，脑子要死了，是不是？那很多这样的人，我以前在地方上当小太监的时候，他妈的有一男的是吧，穷死烂也，他不想活了，然后呢，他一辈子呢都没有睡过姑娘，是不是？还是处男，没人喜欢他呀，长得也不帅，完了以后呢又没钱，又平时又吃喝嫖，不叫吃喝嫖，平时又这个好吃懒做。完了以后呢，哎呀，反正就各种不咋地啊，纯种屌丝。然后他要死了，准备自杀。但是想来想去，他不自杀，是吧？他做了一个计划，要死去之前呢，去找几个女人睡睡。找几个女人睡睡，就只有两种可能呗，一种就去找妓女呗，嫖娼呗，是不是？可是他没钱，所以他就决定就行事，就搞一个计划，抢几个女孩过来，关在一个屋子里面，然后一个一个的把他给灭了，是不是？一个一个的就奸杀呗，满足一下自己的性欲呗，然后自己自杀呗，是不是？幸亏这个把女孩抢走以后呢，幸亏这个报案及时啊，当时就破了，就把他抓起来了，因为他也没什么智力搞这些个事情。后来审问他的时候，他就说老子反正要死了，我至少要睡几个姑娘死报，是吧？就抢了几个姑娘，而且抢的都是一些个没有任何反抗能力的啊，一些个农村里的，哎呀，一些个特别老实的。那些个姑娘是吧？正正儿八经的城里的姑娘，她也不敢抢，就很屌丝的一个事情，知道吗？
所以我是，如果它是一个普通的一个治安案件，是一个普通的民间的仇杀案件的话，共产党完全没有必要如此兴师动众，先是把这个地方上的网络把它屏蔽掉，然后是整个地区的都被军管起来，开什么玩笑啊？是不是？这要多大的成本呢？一定是背后有人搞事儿，到底有多大个事情，目前不得而知啊，不清楚。但是问题摆在这儿好的，为什么会有武警的人出来搞事儿？为什么他有枪？是不是啊？为什么他这个说是在政府机关的门口搞的事情，现在什么都不知道，共产党根本不让你知道，是吧？你只能是猜啊。我觉着吧，你能够如此的有效率的啊。你能够一口气杀掉几十个人、十几个人，就算他现在说出来14个人，这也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。你要知道，杀死一个人要花一点时间的，杀死14个人那更要花时间。我们看过这个贾樟柯的这个《天注定》啊，因为这个什么大海，拿着一把猎枪要把几个人搞死，你得要有周密的计划。啊，你都要有这个什么啊，详细的方案，而且你都要花时间，也就杀了3、4个人，是不是？没那么容易的事情，开玩笑。我觉得背后一定有巨大的不可告知的一些个共产党的一些个黑幕啊。我们继续关注，一旦有新的消息，继续跟大家报道。谢谢。